在关机状态和待机状态，它们的电压表现是相同的。所以呢，在以后的课里面呢，我们只讲一个啊。接下来的课里面我们只讲一个啊，我们只讲一个 S5，那 S4呢就不再重复提了。休眠啊，休眠的时候硬盘是关闭的啊。休眠跟待机啊，休眠跟待机硬盘状态呢都是关闭的啊，都是关闭的，不需要硬盘工作的啊，硬盘是不需要工作的，硬盘可以停转，只有在需要的时候呢，再把它恢复过来就行了。那么呢，在我们这个 CT3里面啊，在我们的 CT3里面呢，那么在不同的睡眠状态下啊，在不同的睡眠状态下的不同电压呢，叫法不一样。那么在 S5状态下啊，在 S5状态下就是说关机状态啊，也就是说待机。那么在 S5状态下的电压呢叫 PCU。那么在 S3状态下的电压呢叫 SAS 电压啊，就是说在后面加一个 SAS 的后缀啊，比如说3伏 SAS、5伏 SAS。那么在 S0状态下的电压呢，在前面加个正号，比如说正3伏啊，正5伏啊，正1.05伏。用这种方式呢来区分一下，再区分一下。这个地方我讲一下啊，就是说在开机的时候呢，我们这个 SAS 电压呢和正打头的这个电压呢是一道起来的，啊。就是说在 S0状态下，它们是同时存在的啊，包括 PCU 电压，3个电压都是一道起来的。当我们从开机转到休眠里面去的时候呢，那么这个正号打头这个电压呢撤掉啊，正号打头的这个电压撤掉，只保留呢就是说 SUS 单位的电压和 PCU 单位的电压。那么当我们转到关机状态下的时候呢，SUS 电压和正打头的电压都撤掉啊，只保留 PCU 电压，那么这个大家呢可能有个地方呢可能有一些疑问啊，比如说不是说 S3状态下嘛 ，S3状态下只要保存一个内存供电就可以了吗？那么只要保证一个 2.5伏 SAS， 关机跟待机呢电压是一样的啊，关机跟待机的电压是一样的啊。在休眠状态，就是我们说的 S3状态，照说呢只要有个内存，有个2.5伏供电，对吧，就可以了，有个叫2.5伏 SAS 就可以了。那实际上呢，它光2.5伏 SAS 还是不行的啊，必须还要有个3伏 SAS 和5伏 SAS。为什么要有个3伏5伏呢？也要有个 SAS 呢？因为呢，如果只有一个2.5伏的 SAS 的话，那我们就恢复不过来了。那么进到这个 S3状态之后呢，想再恢复呢就不好恢复了啊。它必须呢还要有一个有个3伏 SAS 和5伏 SAS，也要保留着啊。实际上呢，在 S3状态下有3个电压，一个2.5伏 SAS， 一个3伏 SAS、5伏 SAS 啊。这就是呢我们这个 CT3 各个睡眠状态下的不同电压啊，不同电压的叫法。在这地方呢，先给大家铺个垫，然后呢，我们开始讲一下我们这个上电时序啊。